报及时，报中肯，报好听，报好看。手机下载中网新闻报 APP， 听看新闻不林灾。好，早安，回到第二个小时的蓝轩时间，蓝轩看世界啊，也跟收看直播的朋友呢说声早安。OK， 好，今天的话呢，依旧的是蛮热的啊、哦，这个礼拜呢，一样的非常热，而且呢，可能不断的破高温记录啊、哦，所以昨天呢，再度来到了38.9度，那事实上呢，体感温度应该已经超过了40度了啊、哦。那尤其在北部的大台北的这盆地啊、哦，那因为就是扩散条件不好啊，整个的盆地的温岛效应的关系，热岛效应的关系啊、哦，包括像是。南投进山区也是一样闷闷的啊，所以呢体感温度是来得更高的。不过呢这个礼拜呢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变化，就是说有低压啊，有这个低压带呢接近了台湾的东南部地区啊。那这个低压带呢还带动了这个相关的伴随着相关的这个西南风的关系，所以呢南部地区啊在这个礼拜呢大概会有一些呢比较不稳定的一个天气状况啊，所以换言之会有一些下雨啦。那在这么热的天气底下呢这个下雨其实算是一个好消息啊。好，所以呢这个在恒春半岛跟台湾的东南部地区都会有一些呢零星的短暂的雨势啊，那在讲到说中南部的山区也会有个比较旺盛一点的啊，这个对流的一些雷阵雨的发展啊，所以呢这些部分都是在未来这个礼拜啊，等于是我们在这个礼拜里面呢，在中南部地区包括东半部地区啊，比较可以感受到的。那甚至连清晨啊，说呢不只是午后雷阵雨，连清晨的西南风啊跟海陆风的环流啊，这些对流性的阵雨呢也会发展起来啊，尤其到了礼拜三跟礼拜四的时候啊。所以中南部会有更显著的啊这个雨势，甚至会有很明显感受到旺盛的雷雨包啊这个发生的几率。所以呢天气比较不稳定，但是呢相对来说应该比较可以消暑一下。好，那北部地区呢就没有这么幸运了，北部地区一样是又热又闷然后又少雨。那 OK， 所以呢在今天就今天来看的话呢18个县市发布了高温特报。好，那这个高温特报呢看起来很吓人了，因为呢到目前为止是第一次在今年入夏以来第一次看到红色灯号。红色灯号的意思当然就是38度以上的高温了，甚至会高于38度再高一点啊，所以呢这个是在台北市跟南投县，今天呢这两个县市呢亮起了红色的灯号，红色的警戒啊，所以要特别注意。那其他的地方呢还有16个县市啊都是属于高温，有橙色有黄色。我们来看呢除了这个台北跟南投是红色之外，橙色的部分呢包括了新北市、桃园市、新竹县、台中县、彰化县跟云林县。那在另外呢还包括了嘉义市、台南市、高雄市、屏东县、宜兰县、花莲县，通通都是橙色灯号。那黄色的部分的话就是36度啊，大概的高温是基隆市、苗栗县跟台东县。所以呢我刚才念完以后就发现说整个台湾本岛啊，除了嘉义除了新竹市之外啊，通通都是亮起呢高温的警报。那另外的话呢就是离岛的地区啊，澎湖、金门跟连江目前呢看起来还好，没有这个警戒值啊。那所以呢整个的18县市的今天呢都是烧番薯，真的是很热。好，那这个真的有点羡慕中南部地区啊，还有局部性的雨势。那当然这个接近这个山区的部分的话呢也都是这个就是北中南都有了，都会有一些雨势了。好，但是这个部分就看起来对于这么热的天气来说的话呢有点这个很难消暑了啊。OK， 好，所以今天记得出门的时候呢还是要这个特别的要防晒，尤其中午前后呢尽可能的不要在外面曝晒的时间太久啊，因为呢体感温度目前看起来应该是超过40度的。好，所以呢这些是跟今天天气相关的讯息提供。那就空气品质来看的话呢在今天北部地区不太好，北部地区的话呢空品区会是橘色的提醒啊。那最主要是在中午前后受到光化作用的关系，所以臭氧浓度呢升高的原因。 OK， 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呢是有关于今天的天气。那当然大家会讲说那低压是通常来说的话呢会进一步有可能出现热带低压扰动呢进一步形成台风。不过目前看起来的话呢气象局的说法是目前这个低压并不足以这个形成台风，所以呢今年的夏天这样的高温的热的状况应该整个七月份会继续热下去。好，所以呢这个今年这个热的早而且热的久，我想这个部分在台湾是很特别的。就像是呢在中国大陆它目前的红风这个红汛梅雨季节来得早
而且来得久哦，所以造成了很大的哦这些水患哦，所以呢都是极端气候哦所造成的一些影响，真的哦要特别的注意了，所以我们才会讲到说。是真的很热啦哦，所以呢，苏贞昌又讲到说，这个国中小学哦都要尽可能尽快哦这个加装冷气哦，说这个电费呢，政府会来补助，但是可能真的是不只是电费的问题哦，这个事情我还蛮赞成柯文哲的说法，你还要从绿建筑去下手哦，否则的话呢，每一年每一年如果极端气候不断的温度飙升的话呢，电费惊人，而且呢用电量惊人，那所以我们的能源政策哦，是不是可以堪得了啊？那那么多的一些机组必须要去运转，然后在没有核电的状况底下，那火力要全开哦，所以又是另外一个空污的问题，又是另外一个呢，整个气候哦跟环境的灾难哦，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我认为绿建筑的这个思考必须要尽快的加入哦，否则光是装冷气是没有用的啦哦。OK， 好，所以呢这边讲到是这个天气真的很热，好，那么来看每个地方详细的温度还有降雨几率。好，我们看到呢，在北部地区27到37度，降雨距离10%；中部27到36度，降雨距离10%；南部地区27到36度，降雨距离10%到40%。好，在东半部地区呢，宜兰26到35度，降雨距离零；花东27到34度，降雨距离0到20%；外岛地区27到34度，降雨距离零。OK， 这是热乎乎的天气状况。好，那看完天气，一样接下来看的是疫情。好，疫情呢也是热乎乎哦，目前看起来的话呢，全球依旧的还是在一个非常严峻的啊这样的一个高峰期啊。目前的话呢，全球在昨天又新增确诊了192235。人啊，那这个新增的死亡是3677，比起先前22到23万少一点啊，但是也还算是相对高。好，那这个当中的话呢，美国呢真的是全球在昨天到今天看起来是低一点点，但是美国并没有哦。美国的话呢，在昨天单自己美国呢就贡献了1/3的确诊人数哦。昨天美国呢63689人新增确诊，有440人新增死亡。好，所以呢这个美国真的是很伤脑筋啊。那这个美国的部分的话，我们看到呢一样的啊，这个几个重灾州，佛州已经连续好几天了，就是光是佛罗里达州哦都单日破万哦，所以昨天的话呢是12624人新增确诊。那另外的话呢，德州昨天的8900多个新增确诊，等于是接近9000个啊。那加州的话呢是7631个新增确诊，另外呢 Georgia 乔治亚州3600多个，亚利桑那州啊，这个跟北卡跟路易斯安那都是差不多1000多2000啊确诊啊，所以美国目前看起来的话呢，这个灾情真的是很惨重。那今天最新的消息啊，还甚至造成了美国的欧美股市啊，美国股市呢本来是上扬的，盘中突然之间呢，最后一个小时呢，等于是下挫一片红彤彤的血海啊，这个最主要。就因为加州再次宣布即日起啊，就从今天开始，等于是昨天宣布了啊，再次的呢重新关闭所有的餐厅、酒吧、电影院跟其他室内的所有的娱乐场合。好，所以呢这个消息一出来之后呢，就打击了整个市场，造成了美国的股市啊这个下挫。所以我们知道说美国的这个疫情啊有多么的严重。昨天呢，加州做这样的一个行动，那因为加州在美国也是一个相当大的经济体啊，它其实整个贸易量是非常大的，非常活跃的一个州。好，所以呢这些部分的话呢都是看起来是美国的疫情。好，那除了美国之外的话呢，在昨天啊一样的这接下来就是印度了，不是巴西了。印度已经连续了2天啊，它的确诊人数超过了巴西。昨天呢，单日新增28179，单日死亡540。那巴西的话呢，单日新增21783，单日死亡770啊，它的死亡的状况比印度来的高。那另外的话呢，是南非的话呢，也已经开始标进了万人。俱乐部了，也就是破万了了啊，其实蛮糟糕的。11554个人昨天呢是单日新增确诊，93个人单日新增死亡啊，所以已经超过了俄罗斯。俄罗斯的话，不过俄罗斯也蛮诡异的哦，它真的好平均哦，每天都6000多，每天都6000多，这数字是没有管理过啊，这个真的不知道。别人还讲上上下下，上上下下，但俄罗斯都是昨天呢6537个新增确诊，104个人死亡啊，所以呢。目前看起来美国、印度、巴西、南非，是目前看起来最新的重灾区。休息会儿再回来。
好，回到蓝轩时间啊，所以我们刚刚讲到这个疫情啊，还是蛮严峻的啊。这个美国跟印度跟巴西、南非啊，在昨天呢，通通都是单日新增破万啊，尤其是美国呢，还破60000啊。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呢，是严峻的啊。那这个整个的美洲来看的话呢，也是啊，除了美国跟巴西之外啊，墨西哥也是一直都是在4000多啊，4000-5000啊，所以呢，墨西哥里面啊，也是在除了美巴之外，美国、巴西之外的话呢，它是在美洲地区啊，看起来疫情最严峻的啊一个国家。而且它的死亡率啊是相对来说比较高的，虽然它的整个啊这个在前十大的疫情严峻国里面它是排第七啊，但是呢它的死亡的人数呢是排在第三啊，所以相对来说的话呢第四，那所以相对来说的话呢它的死亡状况是来得严重的。那另外的话呢，秘鲁啦、哥伦比亚啦、阿根廷啦，在昨天呢都是单日新增确诊呢都是超过3000多人哦，都是接近4000的啊，所以呢整个的美洲啊目前看起来还是啊一片呢这个疫情呢这个看起来哀鸿。好，那这个在印度的附近的话呢，巴基斯坦啦、这个孟加拉也都是2000-3000啊。那中东地区的话呢，沙烏地阿拉伯、伊拉克、伊朗、阿曼、以色列、都是呢在2000-3000，大概都是2000接近2000、这个接近3000，大概这样的一个状况。好，所以呢这些都是一样疫情严峻的地方、真的是有点伤脑筋。好，所以对美国来说的话呢，我们看到的就是说，刚才讲到啊，就欧美股市来说，原本美国呢昨天早盘啊是上扬的啊，但接下来的话呢，很快的在收盘前的一个小时啊，当加州呢即刻起啊开始重新关闭所有室内的一些娱乐的场合之后的话呢，看起来它整个的股市呢转而应声下跌。好，我们先从美国开始看起。在美国呢，道琼工业指数呢是剩下微弱的只涨了10.5点哦，所以呢收在呢26085.8点，涨幅是0.04啊，这个非常的微幅，其他呢都下跌。纳斯达克指数呢下跌了2.13%，这个 S&P 500呢下跌了0.94%，费城半导体呢下跌了1.72%啊，那这些呢原本在昨天呢早盘都是上涨的啊，好，所以呢这个美国的疫情在昨天呢对于股市呢，因为等于是急转直下哦，所以呢造成比较直接性的这个影响。那再来的话呢，在欧洲股市的话呢就维持一个上扬的局面，法国上涨了1.73%，德国上涨1.32%，英国金融时报指数呢上涨了1.33%。好，所以有关于呢疫情呢到底该乐观该悲观就看你所处在哪一个地区，还有呢接收到讯息的早或晚因为那个疫情呢不断的千变万化稍微有些刺激的纾困的消息出来呢，股市就上扬，但是如果转而在盘中的时候呢，出现比较明显的疫情的数字或者是相关的一些譬如说重启封锁这样的消息的时候呢，疫情就很容易的反转昨天美国就是这个样子。好，所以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美国呢，这个加州它虽然在昨天并不是这个看起来单日新增确诊人数最多的一个州，其实最多的是佛州，接下来是德州。但是的话呢，加州他们采取的做法就是宣布这个即日起关闭所有的餐厅、酒吧等等那所以这个部分呢，打击了市场的情绪。那另外一个的话呢，也看到这个纽约州这纽约州虽然在前段时间算是美国呢最重的灾区，但他现在呢因为经历过，而且也知道什么方法是可以有效的来降低目前他的这个感染率，因为目前看起来相对来说控制的非常非常好所以他怎么做呢？他在继先前的这个芝加哥传出来说，你中央联邦不谈好不封锁，我们自己也来封锁，那所以呢芝加哥就列出了一些管制的这个城市啦、州的一些禁止入境的名单在这个记者头昨天纽约呢他们也宣布有一份隔离名单这个隔离名单呢包括了这个德州啦、加州啦、亚利桑那州这些重灾州总共有12个州呢，在过去这段时间一两个礼拜里面，他们的新增的确诊的包括住院的比例都来得比较高，这些州呢目前放在这个纽约州的隔离名单里面，所有来自这些州的人抵达纽约州的机场被要求要填详细的联络表格，然后的话呢要做好所有的一些筛检，那如果违反规定的话呢会面临罚款跟传票。 OK， 好，所以看起来的话呢这个美国有些目前状况还好的州就在自保所以呢这是一个美国目前呢蛮严峻的这样的一个状况，而且各自采取的一些做法所以呢这样的一个气氛让昨天的我们刚刚讲到了这个
美国的股市这个陷入一片的血海三大指数全数翻黑那当然里面也还是有一些好消息了那这个好消息第一个在疫苗的部分我们昨天有讲到过这个辉瑞是美国的辉瑞跟德国的这个 BioNTech 他们呢共同合作共同研发的两款的新冠疫苗这个消息在昨天就是传出来就是算好消息有这个新的斩获嘛说今年底大概什么1亿剂明年底可以到12亿剂那今天最新的消息是他获得美国的 FDA 的快速审批资格就尽快就加速他的速度所以这个消息传出来之后呢他连涨两天在昨天的辉瑞这个又涨了 4% 那这个 BioNTech 再涨了 10% 所以呢这有关疫苗这个等于是他们美国政府也是希望能够从旁加把劲让他呢不要有一些程序上这个 SOP 当中的繁文入节希望能尽快的让他问世好所以呢这是一个疫苗的比较好的消息之一那另外的话呢就是美国的官方就是不断的喊话啦尤其呢在这样一个气氛底下中美的贸易看起来有点点紧绷那这个美国的经济顾问库德洛昨天再次的强调因为前一天川普不是说呢他觉得这个第二阶段的中美贸易谈判呢他没有兴趣在这个时候当作优先的选项那所以大家就反过来说那第一会不会也受挫呢你不想签第二那人家还不见得想跟你履行第一呢那所以库德洛呢在昨天就强调说中美两国仍在致力履行第一阶段的协议那所以这个部分的话看你要去相信他还是不相信他了或者说眼前是这个样子但最后是怎么样所以呢这个部分呢算是另外一个呢这个跟疫情也好跟中美之间也好有关的消息那事实上跟中美有关的消息还不止于此目前看起来这个虽然这个川普呛下说我不打算跟你签第二所以我刚才也讲了这个华尔街日报也这样报道就是说事实上呢中国大陆呢也画出一条红线如果说你美国不断的针对香港问题表达你的意见啦什么提出什么制裁如果踩得过度的话我第一阶段协议也不打算要跟你去履行而是双方都有握在手上的筹码好回到蓝轩时间那所以呢现在就是美国总统川普呢拿着说不打算去进行第二阶段的谈判呢当作这个对于美国的选民这样子凸显他反中的这样的一个态度但是中国方面的话呢则拿着说呢如果这个美国再在呢香港问题呢踩红线的话呢他将连第一阶段这个等于是暗示都未必呢会要去履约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是看起来是中国拿在手上的另外一个筹码那现在的话呢还有另外一个记不记得呢在上个礼拜美国针对新疆的一些什么党委书记啦这个法政委政法委员啦等等这个大概有四个人寄出了一个比较针对性的这个签证的限制啦还有他的一些海外资产的冻结啦那虽然说这个形式意义大过实质啦但这个象征性意义也是还蛮大的那所以的对中国大陆来说的话呢也在今天这看起来呢还宣布了反制那是在昨天了这个昨天呢外交部他们的外交部就表示说呢他们要对应这个针对就是美国对中国所采取的制裁他们回这个等于是以牙还牙以眼还眼对应也所以呢相对来说他们也锁定几个人然后的话呢也是针对他们的一些这个个人呢进行制裁他锁定的这个人包括了公布的名单这个美国的参议员这个 Rubio 还有呢 Cruz 克鲁兹那另外呢New Jersey 州的众议员 Smith 另外的话现任的美国国际宗教自由无任所大使是前坎萨州的州长这个叫做 Brownback 这四个人所以你抓我四个人我也抓你四个人所以这四个人呢在中国问题上面都比较倾向于鹰派那所以他们也锁定这四个人所以呢针对他们呢的相对的指控他们也要禁止等于是这四个人呢应该是在中国大陆的一些相关行径但是呢这个报道看起来并没有太讲得很详细说他要制裁什么但是呢已经点名了这四个人好所以呢这真的是你对我来一下我也对你来一下所以呢包括在所以香港新疆问题是这个样子那我想这个部分
就有点像隔山敲虎啊。他虽然就新疆问题进行这样的你来我往，但是暗示性的就是接下来那香港呢，所以美国对于香港到底接下来还会采取哪些制裁啊？那他们现在一直都说在严拟当中，可能要给予更严厉的制裁，包括是不是要去禁抖音啊？所以呢，今天我们看到呢。这个美国的贸易顾问啊，白宫贸易部顾问呢，这个 Navarro 啊，他就说呢，他们将对不已经讲了，将对讲了一个礼拜了，就是要将对啊 TikTok 等 App 啊，要祭出强硬的行动。这个先前是川普说要考虑啊，要这个采取行动，那现在 Navarro 说要将啊，要采祭出，那但这个部分我想有一些更具体的啦啊，有一些更具体的内容出来可能才算数啊，但这些部分到底会怎么做？那就像我们今天。在第一个小时经济学人杂志讲到的啊，它可能可以针对硬体的部分，像华为、中兴5G 的设备来下手，也可以针对这软体的部分啊，这个中国的软体在国际当中看起来呢又表现非常亮眼的这些软体做一些禁止，也是一个可能方法。那再来就是一些比较外交性的手段，但外交性的手段坦白讲政治性比较高哦，所以呢如果说你要针对外交性的手段，那譬如说真的哦，把这个什么香港的最惠国的地位往下降，那坦白讲这个部分呢就弃商权了。你说要伤香港，那事实上第一个伤不了中国政府，事实上你伤的是香港人，再来的话呢包括很多的外商美商都会受到一些影响哦。那所以这个部分我看起来到目前为止哦，比较是雷声大雨点小，坦白讲对于美国对西方国家来说都很聪明了哦。那你说伤别人但是呢挺别人，但是伤了自己的利害啊利益，他们不会做这样的个事情哦。所以目前看起来的话呢都是采取一些比较是对自己来讲伤害比较小的，而且呢就伤害越小的可能采取的越可能啊，但是到目前为止呢都还 hold 在手上啊，并没有拿出来好，所以就是目前美国这部分的话呢对于香港的问题到此刻为止啊，其实呢真正的惩罚性动作都没有到非常的大啊，但是呢他们并没有说就此就打住哦，所以到底是什么还在观察当中。那欧盟在今天看起来的消息啊，有一个进一步的，他们在昨天啊，这个欧盟的外交政策负责人表示啊，他们呢开了会啊，说他们呢将会针对啊这个中国对于香港收紧控制权的举动啊，采取更进一步的措施，这个措施包括考虑禁止向香港出口敏感技术。这件事情是美国已经对香港做了了哦，那这部分是看起来欧盟要跟进。再来的话呢，要扩大针对香港公民的签证的选择哦，就让他更多的选择可以啊，这个到欧盟去，这部分英国已经做了。那事实上这个部分就是说，并不是用惩罚性的，而是说如果你。因为有点像难民法啊，就是如果你愿意来，我给你更宽松的这些条件，让你可以离开香港这个呢不再是一国两制的地方。那再来的话呢，一个是比较是属于欧盟看起来目前独有的，是他重新考虑引渡的安排。那这部分的话呢，澳洲先前有考虑过，就是说我在司法的引渡上面来说的话，我要跟你暂停啊。所以呢，等于是各个西方国家目前呢采取各自不同的一些相关措施。那这个部分呢是在昨天欧盟这个最新的消息，但是真正都没有到严厉到他们口头上面说的而且呢这个真正的惩罚到底惩罚到香港多少，或者可以阻止中国在香港实施严格的这个港版国安法，又能够阻止多少这个部分我想可能这个部分是来得更务实，但是也更难发挥作用的部分毕竟这个香港是中国的一部分，我想这个是这也是为什么中国大陆不但讲说请各个国家不要干涉这个中国的内政好，所以呢这是国际现实上当中的一个现实，也是一个无奈的地方。好，所以呢各个国家呢能够采取的措施目前看起来有限了哈。OK， 好，所以呢这是一个目前看起来最新的消息，但是这个等于是以中国跟西方这样的一个因为香港的问题而产生的这些可能的摩擦，或是中美之间更激烈的这个战略上的对峙跟角力呢，还是不断的在发生，所以各自呢都在寻找盟友。所以我们先前讲到说呢，印度它到底呢在中印之间的边界摩擦，到最终会不会让它选择跟美国走得更近，跟中国呢采取敌对，这个是观察的。另外的话，反过来说，伊朗则选择了跟中国走得最近更近那所以呢今天华尔街日报报道讲到说呢，伊朗正在跟中国寻求广泛的而且更巩固的合作关系，来化解美国的压力所以等于共同面对他们共同的敌人美国。
那知道美国呢现在过去这段时间就一直在对伊朗施压嘛，包括经济制裁，那现在看起来还要对中国施压，因为香港的问题，而且他们现在共同的呢面对美国这个敌人。 OK， 所以双方目前讲到说他们要签协议正在呢初步草拟草案的协议，包括一些贸易啦、自由贸易啦，还包括呢两国在叙利亚啦、伊拉克等等的一些战略合作所以呢中国跟伊朗形成了某个的联盟关系。好，回到蓝轩时间所以刚刚讲到的呢是中美之间跟这些可能一些战略还包括让跟经济有关那这个核心的焦点是香港。那香港的话呢这个最近这几天看起来呢有几个消息第一个看到呢这个疫情再起所以呢在昨天吧它新增了52个这个确诊的病例，所以呢整个香港目前来到了1522个呢这个感染新冠肺炎。那它死亡的在昨天也新增一个，所以总共是8例。对香港来说，他好不容易有一段时间还蛮平息，表现还不错的所以呢这几天呢香港又紧张了起来，所以呢昨天香港的迪士尼重新宣布呢再关闭那所以呢在6月18号吧他好不容易关闭数周之后呢才重新开启那所以等于是呢开了不到一个月，有玩到的算赚到了因为他才不过一个月，昨天又宣布要关闭。OK， 好，那所以呢这个是香港这个、一个疫情的状况。那事实上呢疫情的状况之外我们刚刚讲到它这样子的一个港版国安法的实施所以呢在这个最新的一个消息是香港的美国商会他们做了一个调查，针对呢港版国安法通过之后到底呢会不会这个在香港造成一些不管是寒蝉效应啦，影响到它的一个金融跟经济上的一些贸易跟可能它的地位。好，那这个目前看起来有 30%的美国企业呢表达他们感到担忧，所以呢就长期来看他们会考虑要移转他们的资产或业务。 OK， 好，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是看起来呢这个香港的部分确实在一个政治层面上的，在安全上面层面上的一个做法呢，事实上可能它会影响到生活跟影响到这个金融跟这个财经的部分，让这个香港原本存在一个很鲜明的一个国际贸易港的这样的一个角色呢会受到影响。 OK， 好，所以呢这是有关于呢香港这个相关的话题。那另外的话呢就回过头来看美国的市场里面呢有一个蛮好玩的话题，就是 Tesla 这个 Tesla 真的是最近的股价不断的狂飙它昨天一度飙了超过16%所以呢连续一个多礼拜飙了，不过就跟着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加州宣布这个关闭呢餐厅酒吧等等，它接下来就收黑跌了3%所以呢他们重点话题在于说一天之内19%的震荡，市值蒸发了550亿美金所以你会知道它的市值有多高。好，不过这几天这段时间以来这个连续还不只是一个礼拜，10个交易日有8天是上涨的，所以呢短短两个礼拜已经涨了60%，所以到底呢特斯拉的马斯克他的薪水有多少呢？先有讲到过说他的薪水的这个拿法很不一样，他没有每个月的薪水所以他基本上不领薪，但是他谈一个 project 这个 project 你在10年之内如果你完成，我分12个阶段发给你。所以到目前为止的话呢过去这段时间的盈利的表现跟这个算是很亮眼的表现啦。这个最新的消息大家替他算了一算他的身价已经到达了705亿美金，折合台币2.104兆。兆元 OK， 好，所以他已经超越了股神巴菲特，才身为全世界第七大的富豪。那他目前只完成第二阶段目标就已经七大了，所以他如果接下来完成了后续的目标的话呢这个 CNN 报道说他应该会成为全球首富。好，电动车哈，这个太空梦的马斯克OK， 好，所以呢这是有关于特斯拉的一个相关的话题。那最后来看油价，油价在昨天是下跌的这个在纽约的西德州原油下跌了 1.1%， 收在每桶40.1元每金，伦敦布兰特原油下跌 1.2%， 收在每桶42.72元每金。这个部分的话呢就跟我们刚刚讲到了，就是说到底这个股市啦等等的涨跌要看你看哪方面的消息目前的消息其实瞬息万变，而且呢你可以看乐观面你可以看悲观面。好，那这个油价的部分是因为在上个礼拜六这个 OPEC 他们说他们
内部哦，这个都是是华尔街日报报道，说他们打算。看起来目前有些疫情啊，这个趋缓，所以很多地方是重启经济的。OK， 所以他们打算在八月份呢要不再减产，因为先前因为疫情很紧张，然后呢几乎就没有任何的需求哦，那所以呢他们就打算就是不断的减产，不断的减产嘛。所以他们现在认为，等于是在美波这波之前，这个好像有点趋缓了，所以打算不要减产了，再考虑要放宽八月份这个产量的限制。那如果市场上的油变多了，那当然油价就下跌了。好，但是我看到这个市场上面也有人在讨论啊，要这样做吗？八月份真的要放宽减产吗？因为现在的疫情好像看起来好像又起来了哦，那这个所以重启经济看起来已经改成重启封锁了啊、哦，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它的有意放松减产的力道到底适不适合哦？所以看起来目前有些产油国也还是持一个比较保留的意见。OK， 好，所以呢，这个是目前。在油价部分啊，这个相关的一些这个讨论啊，跟一些状况。OK， 好，那这个部分呢，在今天比较重要的一些国际的跟财经有关的消息。那另外的话呢，跟疫情有关的消息是这几天比较值得注意的是，世卫组织因为今年大家都在讲说，一开始啊，这个尤其是美国不断的批评啊，这个中国大陆一开始的疫情啊，这个源头确实是不够清楚啊。那但现在美国的疫情啊，这个持续的扩散蔓延，我觉得美国自己要负相当的责任了、啊、但一开始确实啊，这个到底中国的这个新冠肺炎的起源到底是怎么样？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间点？而且呢，不断的就是全球啊，包括呢世界卫生组织都被要求要去调查嘛，哈、啊。OK， 好，这一群呢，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专家目前呢已经抵达了中国大陆，准备呢来调查病毒的起源。好，那不过呢。不知道为什么哦，他就是目前去两个，但是今天世卫组织说，他们呢只是为未来的所有国际的专家组，就是意思是不是只有世卫的专家，未来国际之间各个国会组成一个国际专家组去那边呢进行调查，所以呢他们这次去只是替未来的这个工作打下基础，所以还不会去实地进行调查，意思就不会到武汉了。那所以呢，这个部分的话呢，可能就大家如果期待，目前这两个这个世卫的专家去，就能够解答大家的疑惑，然后到了武汉有一些什么样子的一个比较具体的行动，可能不会那么的快。所以呢，这个消息讲到目前暂时不会实地的调查病毒的来源，只是了解一下相关的状况啊。OK， 好，所以呢，这个部分是我们看到的这个相关的比较。重要的另外一个国际的消息大家关心的了啊。 OK， 好，那其他的一些相关的消息呢OK， 还差不多，我们先休息回来呢看看台湾哦，台湾今天立法院打架了，流血了，有人挂彩了，马上回来。好，回到蓝轩时间啊，那刚刚讲到立法院，好，立法院呢今天为什么呢会爆发冲突，一早哎啊 ,OK, 因为呢今天呢我就说这次立法院临时会其实蛮忙的啊，除了呢先前的考试院的人士啊，那接下来的话的监察院的人士，那另外还有很多的案子啊，那这个案子很多都是争议性的案子，讨论很多的案子，而且很多地方其实是有待更多的一些沟通，更多的一些协调，或者更多的一些这个民间的意见采纳的啊，但是目前看起来的话呢都把它放到这个里面去了，包括像是这个陪审团的制度啦，包括像是农田水利法啦，那包括了一些预算啊，这个等等啊，那 OK， 那今天是那个监察院的人士，也就是陈菊，好，所以呢，因应今天的状况的话呢，因为上一次。不是国民党呢，他就是要这个占议场，虽然很快的就被人家清洁溜溜给清除掉了啊，但是当然这个一回收嘛，就担心二回收啊，那所以呢也知道啊，这个陈菊绝对会是在这一次国民党里面要去背阁的一个最主要的对象啊，所以呢昨天这个民进党的立委啊就彻夜的守候在议场啊，就是我先占啊，就我不让你国民党啊来占这个议场，所以呢民进党先占，那国民党的立委呢则是出就是假借动员，在今天清晨四点钟在议场的外场呢来包围啊，那打算呢兵分两路呢在门口直接围堵陈菊进到立法院，等于是不让啊这个陈菊进到立法院，所以双方等于是都摆出架势了了啊，这个民进党呢在昨天夜里就已经先布局在议场里面，那国民党的话呢今天清晨四点呢布局在议场外面，好，但是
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是动员了很多的警察哦到现场去。那 OK， 陈菊在今天7:15，他就出现在立法院的周边，他避开了国民党的立委驻守的青岛东路的那个侧门，从镇江街口进入镇江街，那个好像是这个停车场一个更小的门了哦。那这个绿营听到这个消息，就赶到那边去护驾，所以他并不是走正门口。哦，所以他也不是走青岛东路的侧门口，他走了镇江路的这个后门。那这个绿营哦赶到前去护驾，就国民党的立委听到之后呢，就马上赶过去啊。那所以呢，双方就在镇江街口这个地方呢爆发了冲突。嗯 ，OK， 所以目前看起来的话呢，哦，说什么异常的大门。我想大家就一路挤吧，哦，那所以异常的大门发生了玻璃碎裂的状况，那就是好像有人受伤啊，这边的报道是说，国民党的立委是费鸿泰啊，说是流血受伤哦，到旁边去包扎，那有人要喊救护车哦，那再来的话呢，就是陈菊似乎呢在这个过程当中，虽然啊这个国民党跟民进党就蓝绿立委呢爆发了严重的冲突，但是他在多重的警力介护底下，还是进到了异常。目前的消息是这个样子 ，OK， 好，那但是我看看哈，见到异常，但是呢，还有后续，那就是呢，有些国民党就不让陈菊备询，就拆掉了备询台，来备一个陈菊，那说这部分的话呢，民进党立委就没有阻挡啊，所以呢，目前这个最新的状况现在。8点多嘛，快要9点啊，所以目前我们拿到这到8点左右为止的这个消息。OK， 好，所以呢，等于是一阵混乱了啊。那看起来一阵混乱里面，到底啊，这个接下来陈菊在今天可不可能啊来进行备询？我想这是接下来这场冲突过后啊的关键。那再来当然就是要看这个流血冲突到底有多严重了啊。这个一般来讲的话，立法院推挤是推挤啊，难免会受险。伤啊，那但是真正严重伤势应该不多哦。那希望在今天，不管是蓝绿哦，都还是平安。那我想很多的部分这个意识的冲突，目的是要达到第一个你自己理念或立场的宣达啊，第二个的话呢是希望能够达到坐下来好好谈的一个效果。那到底现在立法院啊是怎么样？其实对于目前这个完全执政的民进党来说。在野的国民党也只能够表达哦他们的一些态度哦，吸引大家的目光，然后重点要表达你的态度哦，你的立场是什么？因为到终究我相信还是会强渡关山的。OK， 好，所以呢，这是目前呢立法院这个相关的状况。好，那这个民进党他们强渡关山或是呢很强势的采取做法的，不只是在目前立法院里面的临时会的一些人事案，包括还有这个法案啊，在今天呢，其实原本各报的头版头条。都报道了一个消息，都是一个消息，就讲到呢，昨天苏贞昌又震怒了，他经常震怒，那震怒呢，他是轰这个治安败坏，所以台南跟高雄两个市警局的局长，就通通临时之间呢就被撤换，所以这是一个蛮火速，但是也蛮特别的事情，所以各个媒体目前的报道看起来呢，事实上显然的，如果说真的是纯粹治安败坏，败坏到说这两个人真的干得很烂就该换掉，坏掉就刚好而已的话呢，我想应该不会这么大幅度的引起这个大家媒体的报道跟这个警界内部的一些争议但显然的应该这个动作呢似乎有点过大所以背后呢有一些派系斗争的影子。我们先讲这个苏贞昌的理由了这个苏贞昌的说法是说呢他前天跟这个蔡英文见面，那对于呢这个高雄市跟台南市各自在过去这些天里面发生了，譬如高雄发生了舞厅砍人事件，而且砍死人那台南的话呢连传枪击事件说2天之内呢2次开枪那所以呢苏贞昌说蔡总统很忧心，我也感到很难过所以昨天呢在出席警察防疫尖兵表扬是要表扬防疫尖兵，但是话锋一转，他就说我要讲点难听话讲点丑话，他就讲到了这两件事情说他自己很难过，所以他要警察拿出决心，要局长负责，要负责任所以话一讲完之后呢，警政署立即下午报请内政部要撤换掉台南市警局局长周佑伟跟高雄市市警局局长李永奎。好，那是不是罪有没有至此？我想这是这件事情引起最大讨论的地方了就是说，治安当然一定要去整治那这个高雄
舞厅砍死人，台南发生枪击案，绝对是应该要去要求这个强烈的改善之案，让大家过得安心嘛但有没有到要拔掉局长那过去的例子看起来并没有到说这种事情非得要局长，但是苏贞昌上任之后是有撂过狠话啦。苏贞昌对于治安向来他还蛮严厉的哈，所以呢，在去年十一月的时候在高雄吧，我记得是高雄，曾经有过类似的这种聚众啦、斗殴啦，他就已经很不高兴他有说过，如果再有这种事情发生的话呢，就局长要负责任。那当然对他来说的话呢，他既然说了他现在换掉这个局长对他来说的逻辑应该是合的但是就整个警戒来说有没有说到这样子为的状况就要换局长，目前看起来呢警戒的内部都是替这两个局长抱屈的那我们看呢因为这两个事情，一个是七月十号这个高雄是舞厅砍人事件嘛是，那再来的话呢七月九号是台南这个互轰警告开枪，而且呢是在六月三十号才开过一次枪所以这两个事件是这样的一个原因。那目前看起来的话呢，连黄伟哲都出来说话了，他说呢如果说这样子就要换掉局长的话，比台南严重的还有好几个县市。那台南市的警戒他的员等于是警员员警也说，他们说呢这个周佑伟是一个好警官这个好的长官这个性温和，政绩不错。他说如果这样子就要换人的话呢，台中跟桃园庆记软不会拢没代志，为什么这个样子？好，所以这件事情说背后呢可能有民进党的派系斗争在里面。OK， 所以到底怎么样呢？时间到了，明天见，拜拜。